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帅哥。马上上去修个噪音啊！顾客说一到晚上就嘎啦嘎啦响，这玩意儿你这白天不响，他非要到晚上响，你说这空调啥毛病？现在是啥？白天晚上都响。哎呦我去！昨晚好一点。先开一下吧，开一下，看它响成啥样啊？就它内机响的特别厉害，外机没噪音。外机。咯噔咯噔，突然就噔，哎呦，快，还带节奏的，什么声音？对，咯噔咯噔的声音。就这个声音啊？没挂好吗？啊？是没挂好，我看它有点缝，是不是装的时候没挂牢啊？这噪音就有点意思了，现在又不响了。哎，我们修空调最头疼的就是来了就不响。你不行把内机取下来看看啥问题？对，一定要取，不取不行。它这挂的不服帖，上面翘的比较厉害。孟师傅初步判断啥问题啊？盲修。盲修？盲修你这能搞定吗？盲修？应该差不多。应该差不多。它挂板背太翘了是吧？哎，这下好像挂服帖了呢。啊？挂服帖了好像。还可以再掰一点，还是不够服帖。给它挂板再给它掰一点。掰不动啊！要不拿扳子锤一下，锤的，给锤直。劝奏型。哎呦我的，修空调这家伙，这把应该挂的非常服帖的。你这要不要关了？你这吹的不冷吗？这空调效果怎么样？效果好呀。效果还是非常好的，是吧？这下行，这下行，马上那个盖子一上，绝对服帖，这下可以。我猜想应该也是那玩意儿翘的太厉害了。孟师傅在这听顾客的手机录音噪音，听着没？好像是有啊，刚啷一下子，空调效果现在挺好。我们在这听噪音。买了，这是第二个了，那个装那边已经7年。我那边装6年了都没声音。没事，我们多待一会儿，多听一会儿，看它到底有没有声音。哎，有点像刚才这个声音。你能听这个声音？是不是？这还有。这声音更大。这声音更大。这耳边的。它搞噪音出来。有没有这个？对，就是声音。啊？对。就这个是吧？找几张纸过。找几张纸过。是啊。真的是找到问题了。纸壳子呢？那纸壳子也行，这垫一下能行吗？就刚才你搞出来那个噪音。说一下再听，因为我不知道是哪种噪音。就这样的。对。就这个。就这样的。啥问题？还是没装好。挂板翘变形了。好，装起来，开路走人。标搞好下来了啊，这个确实有噪音啊，然后孟师傅整出来了，顾客也确定了，就这个声音。孟师傅啊，这家伙的老道经验呀，他简单，他好家伙，整2个纸壳子往上一垫，但是确实没有噪音了，哎，就这么一垫，他就神奇了。好吧，这一期的视频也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